Hello，兄弟们，大家好。我怎么这起来？又是一把牌局开始啊。看点，这有那个音，边看点灯吗？差点，玩的行，是锅炉工。打就没打着，我就上来看一遍。其实这个游戏好人想赢啊，一定要注意进度，一定要赶进度。看到意思啊，我不打，我快投降。因为不管怎么样，我你打爆，就只有到暴风雪4天，摸摸，进度很重要。走，监督工程师，监督工程师啊，行，没有，我的天，我想监督一下，我想监督一下。工程师呢，就找煤，然后找修船的工具就可以了。我们把煤加上去。其实这里加煤它是不用看着的，因为开船的人他是能看到加煤的进度的。我们看啊，这边导航在挖尸体。我们想让他把骨头扔出来。